刘培元的英文教室经典演说篇第十二集，罗斯福总统提出四大自由啊，那上次讲了一部分，那我们接着继续讲啊。如果你有看到我频道的话，麻烦按个订阅。那我们先把上一次最后讲完的部分念一次啊，就不解释，上周解释。I'm not satisfied with the progress thus far made. The men in charge of the program represent the best in training, in ability, and in patriotism. They are not satisfied with the progress thus far made. None of us will be satisfied until the job is done. 好，接下来。No matter whether the original goal was set too high or too low, our objective is quicker and better results. To give you two illustrations. 好，不管呢，我们前面设定的目标呢，就是生产国防武器啊，发展国防工业太高或太低，不管我们的目标啊设太高太低，但是呢，你看这前面是 goal， 后面 objective， 但我们目标是更快的以及更好的一个结果。然后给你们两个例子， illustration 本来是插图，书里面的附图插图啊，这边就是给你两个说明。 We're behind schedule in turning on finished airplanes. We're working day and night to solve the innumerable problems and to catch up. 那我们在哪里落后呢？ Behind schedule 落后了。 Turning on 把它变出来啊，就生产这个已经完工的成品的这个飞机，这方面我们落后，进度落后。那我们日以继夜的呢，因为他们赶着生产嘛，所以三班制啊，一班八小时，所以日夜生产，因为赶时间嘛，去解决这 innumerable 就是很多的啊 number 本来是号码 numerate 是数字，阿拉伯数字啊，再加一个 en 就是变成啊无数的非常多的问题，然后我们要迎头赶上。 We're ahead of schedule building warshipsBut we're working to get even further ahead of the schedule. 那我们在哪里领先 ？Ahead 在前面。我们在制造船舰、战舰上面领先了，但是我们要 get even further， 我们要更进一步去做，要更超前啊，百尺竿头更进一步。To change the whole nation from the basis of peacetime production and implements of peace to a basis of wartime production and implements of war is no small task.And the greatest difficulty comes at the beginning of the program when the new tools, new plans, facilities, new assembly lines, new shipways must first be constructed before the actual material begins to flow steadily and speedily from them. 就是我们要把一个国家从一个什么基础上啊，从一个和平时候一个生产的规模啊 ，production implement 就是工具的意思啊。然后呢，到啊这边是啊 change， 然后 to 啊，你看隔那么远，要变到一个战争的时候的一个规模 basis， 战争的规模 production implement 啊，这战争的规模 is no small task， 并不是一个很小的工程啊，是一个超巨大的工程啊。然后最大的困难啊，来自于在最初。在这个计划最初，所以很多难的时候是万事起头难了、啊。你不是说啊，说造飞机、造火箭、造船就直接造。你看，我们要准备新的工具啊，你要先有工具啊，没工具怎么做？我们要工厂啊，工厂要设施啊，工厂这个壳啊，那我们要先有这些东西啊，这些都没有啊，本来没有没得啊，要先准备啊，要造这些啊，不能无中生有，不能说好一句话去造。造那个飞机马上就造，没这回事啊，要准备工具啊，要准备人啊，啊，要准备这个工厂啊，还有生产线啊，工厂里面要生产线啊，加 S 很多线了、啊、还有 new shipways 啊，就是船的那个路线啊，你那个要怎么运送啊，啊，船是要拼凑嘛，在造船厂你东西怎么，因为船很大嘛，你要怎么把材料运过去啊，然后船要怎么下水盖好了以后，你船那么重，它不在水上盖啦、啊、它在船厂啊，那船厂怎么放到水里面来一个下水典礼啊，这些路线都是要先建造起来 constructed 啊，在这个实际上，在这个真的实际啊，这些材料呢开始啊制造之前，这些都规划好
还要开始建构起来才能去造啊 to flow steadily and speedily from them 啊，才可以从这个材料才可以真的很快速的啊 speedily 很快速的 steadily 哈、啊，这个持续的盖出来。The Congress, of course, must be rightly keep itself informed at all times of the progress of the program. However, there is certain information, as the Congress itself will readily recognize.Which, in the interest of our own security and those of nations that we are supporting, must or needs be kept in confidence. 这国会大选，当然呢，啊，必须呢，要知道 ，keep yourself informed 啊，都要知道了解我们这个行政单位到底怎么做。我们不能行政单位偷天换日啊，你们都要知道很清楚。啊 ，at all time 永远的一直都很清楚了啊，就是我们的计划。但是呢，就有一些资讯啊，因为它有些涉及到国防机密嘛，你不能说啊，结果国会议员什么都知道，有几个国会议员是偷偷告诉希特勒不行啊，啊，就有些、资讯呢，啊，就是这些资讯 as 啊连接词呢，就是这个国会呢。他可以很轻易的去 recognize 可以知道这些资讯 recognize 是认知嘛知道这些资讯然后在这个 which 关系代名词所以他句子要写得很长就必须要用关系代名词不然不好写啊，所以长句子所以那个什么总统文告啦就职也说这关系代名词用太多了啊，或者用 that 啊，后面跟子句不然写不长然后在什么的利益呢在我们国家安全利益上面呢还有对于其他国家的安全啊，就是我们支持其他国家，就是这些资讯呢，不但对美国，对其他国家，我们的盟友也是 must be needs be kept in confidence， 必须要保密。好，所以你们国会议员，第一个拨钱让我们去造武器，第二个嘴巴闭起来，不要乱讲啊。New circumstances are constantly begetting new needs for our safety 啊，这边是重点来了。I shall ask the Congress to greatly increase new appropriations and authorizations to carry on what we have begun. 这因为新的情势呢，要经常的 beget 就是产生啊，经常会产生呢，导致一些新的这个对我们安全的需求。什么意思呢？水来了，所以我将要，你不要说请问啊 ，ask 问，不是，我将请求国会呢。给予更多的啊 ，increase 增加什么新的 appropriation 意思很多了。一般国会讲拨款啊，拨款啊，它意思很多了，其他意思我们不讲，不然讲不完。新的拨款啊，比如说、啊、它也可以是就是窃取了。你看拨款是钱给人家，窃取是投过来，你看同一个字 appropriation 啊，它是 appropriate。而且拨款还有授权去执行呢我们所需要的 I also ask this Congress for authority and for funds sufficient to manufacture additional munitions and war supplies of many kinds to be turned over to those nations which are now in actual war with aggressive nations 我也要求国会呢 for authority 就更多的授权更多的 fund 资金更多的钱啊，足够的啊，去生产 manufacture啊，生产啊，也可以当名词 ，manufacture 啊，加 ing 啊，这是动词啊，主要是当动词，名词 manufacture 可不可以当名词？忘记了啊，就也可以去生产各种 additional 其他的更多的这个 munition， 就是弹药啦、武器啊，以及战争的一些啊设备，因为还要后勤嘛，就反正所需的武器啦、各种设备啊。Many kinds 各种的，那这边 turnover， 然后我们 turnover 就是交给啊 ，turnover 交给那些国家，他们正在实际上在战争，跟这个侵略者战争啊，所以我们做好以后，我们很多要交给英国或者是法国的地下抵抗军等等的。Our most useful and immediate role is to act as an arsenal for them as well as ourselves.They do not need manpower, but they do need billions of dollars worth of weapons of defense. 我们最重要，而且立即的角色呢，就是要做什么 act， 要变成一个
军火军工厂，不是军火库，军工厂啊。否则为了我们的盟友也以及为我们自己，所以要把美国变成一个超级大的兵工厂。They 就是盟友了，英国那些盟友，他们不需要太多的人，他们自己英国有很多人嘛，而且我们美国运过去也不需要，但他们需要 billions of dollars 数以十亿计的钱啊，但不是给英国几十亿啊，不是，相当于几十亿的武器啊，防卫性的武器啊。The time is near when they will not be able to pay for that or in ready cash. We cannot and we will not tell them that they must surrender merely because of present inability to pay for the weapons which we know they must have. 时间近了啊，当这个他们这边都是指主要是英国了，还有一些反抗军啊，民主阵营的反抗军，他们不会付钱，因为 for 不是为了，是这个连接词，是因为他们啊 for them all in cash 啊，因为他们没有足够的 ready cash 啊，因为他们并没有能力去付，因为他们没有足够的现金去付，那穷了，英国都已经被打趴了，哪有那么多钱付？这不是快吃不饱了？不要说英国这个打不过德国，连吃的都快没了。所以那时候就是美国啊，他不但是做武器啊，布置啊，运民生物资啊，对，英国很多都没办法，因为他被封锁了嘛，啊，被封锁了嘛，那封锁就是那个英国已经没办法了，所以美国运还有联合加拿大，所以用美国的船，加拿大船，前面讲的是造军舰。就美国用商船，哇，都是一次都是十几二十艘船队啊，商船船队啊，一波接一波啊，一波未平一波未起，横渡大西洋。因为美国是大西洋的西岸，美国东部是大西洋西岸，美国西部是太平洋东岸，啊，过去，结果呢，啊，希特勒厉害，好，你那么多商队在那个玉米啊、大豆啊、粮食啊这些东西，他妈我派我的狼队，我的潜水艇去干你，哇，很多，就是刚出去的时候从大西洋东岸出去没事，结果到了大西洋中间那一部分被干掉了。为什么在中间呢？因为你从美国东岸刚出去的时候，美国舰队会保护，那快到那个英国的时候，英国那边西边了，因为它封锁，它倒没有全部封锁，就是在东半边了，被欧洲打那边，那西半边呢还是有英国的船舰也保护，啊，中间就不行了，中间没有了。你说飞机也可以去炸那个潜水艇啊，那中间那么大一块，这个那个飞机也到不了啊，所以在那边大西洋中间炸掉啊，所以美国那时候也运了很多物资，不只是提供武器。所以为什么后来英国，所以现在我们看二次大战以后，美国总统说做什么，英国一定 OK OK， 我支持你，虽然不一定心里支持，为什么？欠你人情啊。所以美国对英国来讲恩怨情仇很多啊，对的，当初移民美国的时候，殖民地的时候，你英国欺负我啊，这笔账已经算了，后来把你干掉，我独立就算了。就二次大战，你看，要不是我美国给你物资给你武器，你丘吉尔也没办法。所以后来就是英国，虽然我是你爸爸，我是你祖先，可是没办法，我欠你人情啊。这个二次大战不是你的话，我们英国就挂掉了，那这个世界历史要改写了。所以后来英国就干温了啊。然后我们不能，我们也不会，然后告诉这英国这些要投降啊，因为你没钱买武器啊，我们向美国造武器，你没钱，你投降吗？不可能啊，只仅仅是因为啊，他们现在present 也是当礼物名词，所以我们意思要变，就是目前现在的这个形容词。但现在他没有能力 inability 去付钱，他强人所难嘛，没钱吗？没钱买武器吗？但是 which we know they must have， 但这些武器他必须要有，没有会死啊。但他没钱买，然后美国就大气的送他。但是后面讲，那送的话美国人不高兴，我为什么白送？这是我的税金啊。他后面有讲。
I do not recommend that we make them a loan of dollars, whether we should pay for those weapons, a loan to be repaid in dollars. 啊，罗斯福说，我并不建议啊，我们给英国啊，让英国来贷款来买武器，就送了啊，然后他们可以来付啊，付钱买武器啊 ，a loan to be paid repaid， 然后要还这个还钱，我不建议。然后我建议呢 I recommend that we make it possible for those nations to continue to obtain war materials in the United States, feeding their orders into our own program. Feeding their orders. Nearly all their material would, if the time ever came, be useful for our own defense. 那我建议呢，我们尽可能的，对那些国家，他们持续的去得到一些从美国从我们国家得到一些物资战争物资，然后可以 order 他们的那个订单，他们需要什么东西呢fitting 就是很适合就是根据他们的需求，然后也跟我们的国防计划是相符的就是得到我们的美国的武器然后他们的物资呢，如果 if the time ever can， 如果有一天来，因为这个没有来嘛，所以他用过去式，所以那个 if 假设是呢，有些单纯假设是用现在式单纯假设是你不知道未来，那如果说跟现在所知的相反的就用过去式所以用过去式，然后可能他们的物资呢有朝一日如果这一天来be useful， 然后对我们自己的国防也这个也很重要，所以他这个罗斯福就大气我们送他武器是因为帮助他们也是帮助自己，我们不要斤斤计较，就送他了不然的话希特把他打下来就要打美国嘛但是也没关系我们也不要叫他们什么贷款啦叫还钱不用，那也许有一天呢他们有能力他们有些东西我们也可以用得到所以大气一点，就是老子说欲取先予我要从你身上拿什么呢，我先给你，所以金光党最懂我先给你好处或者赌场最懂我先让你赢一点你有兴趣有什么砍你一把让你输到腾口，输到脱光裤子。 Taking counsel of expert military and naval authorities, considering what is best for our own security, we are free to decide how much should be kept here and how much should be sent abroad to our friends who by their determined and heroic resistance and giving us time in which to make ready our own defense. 那我们去咨询 counsel 是咨询我们 taking 我们接受了一些专家军事专家就国防将领那些专家还有海军的一些权威人士那我们考虑到 considering 考虑到什么是对我们最好的那我们可以自己决定 free to decide 有多少的制造出来的武器呢我们自己留起来 to keep here 然后有多少的武器呢我们把它送到国外去给我们的朋友所以他句子要写长一点啦就用关系代名词那我们的朋友是谁呢然后他们用他们的这个很有决心的还有英雄的一个抵抗然后给我们时间给我们美国时间来保护我们来那个 to make ready 让我们的国防那个有时间 ready 可以有时间来准备所以他的意思说助人助己害人害己我们帮英国就帮自己为什么他们在前面打子弹了都快死了我们送一点东西去不为过那这样子我们时空换时间就像以前那个蒋介石没关系大陆先给你日本没关系我换时间我逃到重庆去空间换时间But while we send abroad, we shall be repaid within a reasonable time following the close of hostilities and similar materials or at option in other goods and many kinds which they can produce and which we need. 所以我们不要太小气，我们帮他将来我们自己有可能也有些好处比如说我们对送到国外的那些物资呢 we shall be repaid. 我们哪一天可以 repay 就是得回来了，拿回来了。Now with a reasonable time 就是在可见的未来在一个合理的未来的时间 following 当这个 hostility 当这个二次大战这个敌视各方面结束之后 in similar material 在这个类似的一个这个物资呢
or it option 在我们的可以选择范围之内 not a goods many kind 就是有各种货物呢 which they can produce 然后这些英国他们可以制造然后是我们需要的所以没关系我们现在先给他他们会感激的战争结束以后他们喘过气他们将来发了他们会还我的所以后来英国真的还他不还不行啊所以美国做什么事情英国的第一个支持啊也欠人情嘛欠人情不还难看 Let us say the democracy is we Americans are vitally concerned in our defense of freedom We are putting faith our energies our resources and our organizing powers to give you the strength to regain and maintain the free world We shall send you in ever increasing number ships, planes, tanks, guns This is our purpose and our pledge 就让我对这些民主国家来讲就是还没有沦陷民主国家来讲你不要失望我们美国人呢我们 vitally 就是会很热切的会很重要的 vitally 我们很极关切你们的那个有防卫你们自由然后我们会把更多的 energy 更多的资源呢还有我们的 resource 这资源我们的精力我们的资源还有我们的 organizing power 我们经过组织的一些power 我们这能力了我们会给你们 strength 给你们力量然后呢 to regain and maintain 去支持这个自由世界力量我们将会给你们呢前面是空口说白话人家说那你给我什么东西啦你说给我资源给我什么东西你pay lip service 嘴巴讲讲有没有什么东西有我们将会给你们呢 in ever increasing numbers 越来越多的船都加全部加附属飞机这飞机跟平原呢、有时候搞错有点像plane 是 P-L-A-I-N 这 plane 飞机也是平面的意思 tanks tanks 游轮也是 oil tank 也是坦克就是反正一个容量一个箱子 tank 本来 也不是坦克一个大箱子 guns 枪这就是我们的目标跟我们的 pledge 我们的承诺 in fulfillment of this purpose we will notbe intimidated by the threats of dictators that they will regard as a breach of international law or as an act of war or aid to the democracies which dare to resist their aggression. Such aid is not an act of war even if a dictator should unilaterally proclaim it so to be. 为了要完成这个目标 we would not, 我们不会被 intimidated, 被吓到被谁吓到 by,被这个 dictator 独裁者的威胁吓到不会被希特勒吓到不会被西摩吓到然后他们希特勒呢这是德国人嘛他的将领所以的附属他快要法西斯了还有那个墨索里尼所以一般认为就是希特勒跟墨索里尼两个大魔头当然墨索里尼是小咖了他们会认为呢是一个 breach 是一个违反breach 违反这个国际法或者是一个战争的一个行为那对于我们的帮助呢对于民主国家帮助呢去抵抗侵略他们可能会解读成这违反国际法这战争行为不是罗斯福说不是我们这种帮助呢并不是一种战争行为即使是的独裁者他片面的我们叫 unilaterally 片面的形容词是 unilateral片面的宣布这是战争行为但是不是国际法不是你说算我们美国人认为不是我只是资助民主国家美国没有派兵啊我们的飞机只是运过去啊他们的飞行员还是英国人啊 When the dictators if the dictators are ready to make war upon us they will not wait for an act a war on our part they did not wait for Norway or Belgium or the Netherlands to commit an act of war 就是当这个独裁者希特勒啊墨索里尼啊里尼啊斯大林不是斯大林也是受害者不是斯大林做的是后来如果这个独裁者们呢假如他们 are ready to make 如果他们对我们发动战争呢他们不会去等待 for an act of war 他们不会去
意思呢，就他们会就直接干了啊，不会去等，不会去等到有两边的摩擦啦，发生什么，他直接打了，直接打了。就像美国，就像那个日本，日本更夸张，还跟你宣战，我直接偷袭，偷袭完再说啊。所以他举例，那你要说，那你怎么证明呢？有没有前科？有 ，you。他们并没有去等挪威、Belgium、比利时或者 Netherlands， 就是荷兰，也叫尼德兰，或者啊，它有好几个名字 ，Netherlands、Holland， 好几个名字啊 ，to commit an act of war， 然后去发动战争，没有，直接干了。Their only interest is in a new one-way international law which lacks a mutuality in its observance and therefore becomes an instrument。Oppression 就是唯一的兴趣啊，就对于这些独裁者呢，他们只关心于弯位单行道片面的国际法，什么意思？他们说了算呢、啊？国际法他们不喜欢的就不算呢、啊，而他们喜欢的就算呢、啊，就他说了算呢、啊。我们叫双标，双重标准啊，他的标准才是对的，而、啊、你的标准跟他不一样，标准都错的。然后呢？它缺乏一种 mutuality， 一种互相的 observance， 什么意思啊？这意思也好几个，一般是我们庆典典礼，可这边呢是遵守啊 ，observe 又是观测啊，所以英文有时候很难学，意思很多。就是呢，他们缺乏互相的遵守这些条约，不是我喜欢的我遵守，我不喜欢的我不遵守，那什么原因我说了算啊？独裁者嘛。啊、所以他有二次大战，他说打就打，先入侵那个波兰、捷克，说打就打啊。但英国那边那个这个张伯伦他们就绥靖政策，好吧，你打吧，你就老虎一样，你吃一块吃饱了吗？就没想到希特勒永远吃不饱，又打下整个欧洲。然后所以呢，啊，就然后变成了这个啊侵略 oppression 变成那个啊侵略。The happiness of future generations, Americans may well depend upon how effective and how immediate we can make our aid felt. No one can tell the exact character of the emergency situations that we may be called upon to meet. The nation's hands must not be tied when the nation's life is in danger. 好，这我们美国下一代 generation 下一代呢，未来的幸福呢 may well depend 将非常的取决于什么 ？How effective， 如何有效的以及快速的，我们可以 make our aid， 我们可以去支 aid 去帮助去支援那些同盟国的盟友。世界都快亡了，如果我们赶快的去援助他们，把希特勒干掉，我们后代子孙就有福了。如果我们来不及的话，东西还没运过去就被打下来，那欧洲就没有了，没有他就又打美国，万一美国掉着世界就完了。所以美国真的有演那个连续剧啊，就是像美国，结果是讲德国话，被德国人统治，他就假设二次大战输了，有这种啊假设的剧，真的有、啊、而且是不久，还是今年啊，今年的事情啊。It failed 什么意思呢？这 failed 也是本来是 field 的过去，是过去分词，它也是毛毯毛毡，那这边用的很奇怪，就是有感觉的，有感觉的这个帮助啊，不要是无感的啊。没有人可以说清楚到底这目前很紧张的局势呢，到底是它的本质是怎么样啊？然后这个用关系代名词啊，就这种紧张的情势呢 ，called upon to me， 就是我们被要求去面对，就是我们所面对了，面对紧张情到底是多严重，讲不清楚。那我们知道是 the nations 啊，就是我们这些盟友的国家呢，啊 ，must not， 我们不能绑起来啊，就是一个国家，所以他没有用复数，就每一个国家了啊，就是我们这些受欺负了，就是受威胁的国家，我们不能把自己的手绑起来啊。就在有困难的时候、啊、We must all prepare to make the sacrifice that the emergency almost serious as what self demands、啊、你不要说 emergency almost 不是 emergency demands、啊、它这个 hyphen、啊、它说明
Whatever stands in the way of speed and efficiency in defense preparation must give way to the national need. 我们必须要好准备，就准备好牺牲 ，sacrifice 牺牲，然后 that 牺牲又关系代名词，所以关系代名词不好用的话，你英文写不长啊，就是 emergency 这种困难的 demand 所需要的啊。他这边 hyphen 就说这个困难呢，这个 emergency 这种危机呢。Almost as serious as war itself, 就等于是像那个战争一样。所有这句话不好解释啊，不好看懂啊。所有 stand in the way 什么意思呢？挡路、挡道、挡人财路。所有对于那个 speed, efficiency, in defense preparation, 所有我们现在在准备呢，要准备的国防武器啦、国防安全的时候，挡道的人。比如有些人我不想，我不想交税金，我不想花那么多钱，我想安逸，我想绥靖，我不想理英国人，或者我的工厂只想做民生物资，我不想做国防，我不配合。这挡道人，挡道者死，必须要让路 ，give way， 让路，让给国家的需求啊。好，我们把这段讲完啊，这个再分段，分段没关系，讲清楚一点。A free nation has right to expect for cooperation from the groups. A free nation has a right to look to the leaders of business, labor, and agriculture to take the lead in stimulating effort, not among other groups, but within their own group. 这一个自由的国家呢，有权利 ，has right 去 expect 去期望所有的啊，从所有的团体来合作。就是我美国政府，我决定要帮英国了。我们国内所有的各行各业，365行企业老板，各行各业的要合作，相互合作，因为我们要对抗嘛。啊，一个自由的国家呢，有权利去 direct 去看到这个啊商业领袖啊，这个职业工会领袖、劳工领袖，或者是这个农业各方面的领导人呢，领袖呢，啊 ，to take the lead 啊，就是要带头 ，and stimulating effort 要能够啊，发挥这个它的效果啊 ，effort 它努力，不要 not among other group， 你不要要求别的团体努力，自己要努力 ，within their 自己率这个以身作则，我做农的，我做商的，我做工的，我做肥料的。我做武器的，不要管别人，我自己在我这个领域里面，我先带头，带头先干，啊，那其他人也都干，啊，就是要求大家说国内各行各业啊，所以他这边啊，就是啊，要求这个全美国人配合，然后后面就开始啊，慢慢就提到四大自由，所以他前面这个是蛮重要，所以为什么不直接讲四大自由？就是说他前面是讲了二次大战怎么样让美国参战，怎么样去营救英国啊，怎么样对自己有好处，要求国会拨款，要求国内各行各业配合，我们要这种警觉心。那当然后来碰到珍珠港事变，那美国就惊醒了，那更加配合。所以这一段就是影响了二次大战的胜败。还要影响到二次大战一直到我们今天，影响整个世界，所以这一段不能省，再把它拉进来，那后面再去提到高尚大啊，就是普世价值四大自由，所以它整个结构是这样。所以这篇当时好文章，而且是非常重要的文章，所以我们多花几集讲没关系啊，这集讲到这里。